纸飞机呀飞呀飞，飞到了路当边，带我去看了日晚霞，还有开满花的田。我的纸飞机呀飞呀飞，飞到了我的童年，那时的母亲还没长出白发，人群中如此耀眼。飞呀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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带领我去看看我的家乡。飞呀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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慢些吧，再让我慢些长大，让你指引我前方的路。